想做面粉加工设备的老板注意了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套我们公司最新研发生产的3机组面粉机设备，每小时可以处理原粮1500斤左右，皮心分离的工艺，面粉麸皮彻底分开，高效连续生产，自动化程度高，高精度加工，提高出粉率与面粉纯度，磨出来的面粉又白又细，手一捻就知道有多蓬松，粉质超干净，新手学2天就能上手操作，省心省力。40年大厂河南泰兴专注粮食加工好设备。